大家好，上一期跟大家分享了这个形容过啥怎么采取采检的方法，这种实地体验大家都很喜欢。上一期在形容过啥之间的采取的一种方法和手段，至于它的地大和小是另一码事，主要是辨它真和假，能不能结地，怎么结地。今天呢又来分享了我的一个作品，是在大干农这里出来一条脉，这里采检的一个方法，怎么立心，起胎服，起父母，起少主，起尊心，到上面结地的沙水的情况。那现在这里看到这里大干农在这里起了五六个顶，我们这里叫做五指山，就是一个金水服用帐。我们慢慢的走高一点，拍清楚一点给大家。现在为了大家看好这个来龙，我从父母山顶上拍给大家欣赏。那这里叫做五指山，一二三四，总共五个脑。五个脑它是刚才这边是青龙，一起向那边走八道岁前。这边是气龙，气龙也是用白虎山这边包白虎方。为什么上到这个四星顶呢？没有点白虎方呢？因为大家看到这边有个凹峰，它右边呢白虎方没有开帐，所以后面一条尖峰穿过去，所以说就没有点那里。好，大家看这个少举山是个金水芙蓉帐，在那里这段起来，起了其实是就是两个顶来的。两个顶开帐，开帐从这里走，这里起了一个胎，这里在后面这里跌断，就上这个山顶来，就是后面这个少举山和形龙的基本情况。这个龙来到这里山顶分叉，左右一条脉，这个中间到这个顶很多人点在这里。但是为什么不点在这里？大家就看得到一条岩泉水比较清泻又急。那如果你点到那个白虎方那里，它刚才右边那个少主那个凹那里一条尖峰在吹这边，所以说这一边我已经考察过没有结地。我为什么要选左边的呢？你看左边一条木鱼，这里很急。急，我就点它缓处，就在那个节上，我就点在那里，就形成了一个奇龙格的地。它刚才这边的青龙沙是刚才那个少主山那里一起走出来的，到面前就霸回来。它奇龙地了，就没有看到前面这个案台底下的一条条的凹，没有看得见，刚好接住只看见。上面那个案台，这里看呢，这个外面水口这个沙有点走窜出去，所以说你点在白虎沙这边也是看到它走窜，所以说这边排除了它没有结地的可能。那如果点在这个抛在那里坐下那里低了，就看见这里是收回来了，就没有看见外面这一点走出去。如果在那个方向看到右边的白虎沙。全部是扒回来的。这边的青龙就是刚才那个无脑那个金水一直出来了，就用它面前青龙转案回来，排除了右边还有顶上这里，所以说只能点这边。这里很明显起了一个抛在那里，这条木鱼很急缓，它是起一个抛，一坐下刚好见面前那个案台是。很平整的回收回来，因为这是高处跟低处的感觉是两码事，大家也要换位思考一下这个高低的不同的位置，它的山水也转换。现在我从左边比较急这条木鱼这里下来，大家拍一下这边右边的白虎方的情况，它这边的白虎方也是非常好看的。右边白虎方
都有两三重，这里这边是高的，刚好到这里变缓了变低，所有看到的沙都向这边收。啊，所以啊，现在面前看见的风轮都是回面的啊，这个也是回面，这个岸这边也是回面，还有那边的几个也是回面的。我们慢慢的走下去，看一下。啊，慢慢走到一段，这边是青龙这边的情况。这个青龙沙就是刚才那个五指山那里出来的，到面前转岸。我的地就在木雨上面缓处那个木节那里，点在那里，形成了一个骑龙长官的地。那沙到这个木雨一半，这里就看见右边这里有三大重的白虎沙，非常有力。这个气势还是蛮可以的。那这边是左边的情况，那左边的站那里，左边青龙山那里起了一个山峰，一起走出来，本身的在面前勾来作案。我点就点在这个节这里，那节这里外面出去的仪器那里太低压了，面前就没有采取在那里。如果点在半山这里，是这个木鱼也是比较极硬。这就是我这个地的基本情况。现场就不用拍给大家欣赏了，大家了解周围的山水这个结构，这个来龙去脉，看这里急不急，大家都应该有个基本的了解。也谢谢大家不吝惜的点评。